一，关于为什么你最近这么多的情绪，这么难受？这都是阳生到五帝的现象。传导作者 Marika Moreto， 译者 Phoebus 莉莉莲。我们已经与来自中央大日的太阳光直接接触有一段日子了，这意味着我们正在持续地吸收着高振频的光粒子。意识到这一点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我们的 DNA 正在被升级和重新编程，一直限制和捆绑我们 DNA 的那些限制已经被移除了，这是前所未有的。显而易见的，这个升级的过程需要对我们的身体和矩阵进行深层次的清理。你需要知晓那些储存在我们单薄的身体中的痛苦的记忆，是来自前世化身的记忆，现在正在被一次性的全部激活和唤醒。如何理解这句话？治愈痛苦记忆的唯一方法就是重温那些记忆。重复的信息意味着某种境况，删除它，然后那个代表痛苦的信息就彻底消失了，就像从未在我们之内存在过一样。精准地理解这一点极其重要，因为在当今的时代，我们可以在几分钟之内就消除古老的、非常古老的结。我们可以在短短的几分钟内重新体验海量的创伤记忆和恐惧，并解决它们，迅速立即解决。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些天我们可能会体验到越来越多的被放大的情绪，并且层层重叠在一起，来来去去，几乎占据了我们整个存在。只有通过与我们的肉身进行互动，从身体上驱逐这些痛苦记忆的毒素。我们的物质身体有许多的方法来卸载这些痛苦的信息，其中最首要的方法就是眼泪。哭是非常宝贵的，因为它是一种解放，将痛苦带出来，无论是因喜悦而哭，还是因激动而哭，或是因悲伤而哭，让眼泪流出来。如果你仍然感到持续的虚弱或者不舒服，感觉生病了，请知晓这也是完全正常的。这些疾病症状主要与下三脉轮相关，通常表现为肠道病毒的症状，如腹泻和呕吐，这是身体上一种简单的排毒机制，是对运行的能量工作的一种释放。偏头痛意味着在头脑层面正在发生的一些精微的工作，尤其是对于那些头脑非常僵硬、理性、思维束缚的人来说。同时还有可能在头顶、太阳穴、后脑勺等部位感到持续的能量扰动或压力。胸部疼痛和轻微的心动过速是第四脉轮、心轮打开的迹象，这对每个人来说都是逐渐发生的。喉轮在当前这个时候也处于压力之下，是因为现在大多数人都缺少沟通与交流。与喉轮有关的障碍正在被移除，可能会引起喉咙疼、嗓子哑、声音降低、说话和吞咽困难，或者根本不想讲话。请知晓，在当前的能量转换过程中，神经系统的承受力正在经历着极限的考验。所以失眠或睡眠障碍是完全正常的。而在心体层，我们正在处理和释放所有的一切，所以大量的梦境承载了很多的负荷。理解正在发生的一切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了解带给我们释怀、解脱和头脑的平静。对于那些完全没有感觉的人来说，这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那也许意味着你已经完成了这个过程。一切都是绝对主观的，这取决于个体的灵魂在这次化身中选择做什么，成为什么。
但了解我们的身体最近正在经历的巨大的工作量是非常重要的。到目前为止，中央大日一直在间歇性的工作，精准地帮助我们做好准备，为了让我们能够与源头能量直接的、强烈的、持续的连接。这就是当下正在发生的事情。在过去的几年中，我们一直在为这一刻做好准备。在过去的几年中，我们身体不断地出现生病的症状，都是在为现在这即将结束的深层工作在做准备。那些在几年前开启这个旅程的人们，现在已经到达了业力清理的终点，并且 DNA 可以非常容易地随时被重新激活。对于那些之前从未做过身体清理工作的人们来说，很显然，当前的能量吸收过程会很艰难，但最终会逐渐地适应这个过程。需要非常明确表达的是，扬升没有最终的期限。在未来的几年，每个人都有机会扬升到五帝。相较于那些早几年就开始内在清理工作的人来说，当前刚刚开始关注内在工作的人会感觉面临很多的困难和挑战。这是因为频率正在迅速的提升、增加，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痛苦的能量再也无法继续停留在这个现实当中。所以，你会被推动着不惜一切代价进行疗愈。有时是温和的疗愈，有时是彻底和果断决然的疗愈。那些仍然生活在低频震动中的人们，将会发现他们自己的处境越来越艰难，要么开始内在的疗愈工作，要么选择放弃五 D 的现实而继续在第三维度中。每个灵魂都会做出选择，并将选择对于他们的进化来说最好的路径。在这里，我们正在得到来自更高维度的指引和照顾。因此，让我们感谢这些宝贵的日子吧，我们的身体正在让位于我们的灵魂。一个正在打碎的身体，在和一团聚的新能量中重建自己。让我们比以往爱自己更多一些吧。让我们荣耀自己吧。身体是我们的工具，使我们得以待在这里，做我们需要完成的工作。从现在起，我们的身体将经历伟大的疗愈与蜕变。这一切是由于我们所做的内在的疗愈工作，正在显化出结果。重要的是，身体已经做好准备迎接我们的灵魂。并且结果正在显现，即身体变得充满喜悦和神性。而这只是刚刚开始。祝你重生快乐。谢谢收听。感恩祝福。二、关于十二月份以来的扬升症状。传导作者 Phoebus 莉莉莲。自十二月份强大和活跃的太阳能量以及宇宙天体行星运动以来，很多人都持续地体验着以下这些身体上的症状，这些都是神经系统升级和 DNA 激活的现象，并且感到不断持续强化的感受。一、太阳神经丛剧烈的反应，非常明显的胃疼、胃胀气、胃灼热、呕吐、腹泻、没有胃口等等。建议饮食上控制，吃清淡的食物，根据自己的感受减少难以消化的食物的摄入，或者轻微断食，多喝清水斜线能量水。二、剧烈的头疼，针扎一样的疼痛，在头部的不同位置，虽然是不同的位置，但是也是非常精准的位置，那些位置的疼痛对应的是相应的反射区。这种现象的发生是高维团队正在移出旧有的能量、记忆、信念系统、知识系统之类的，同时激活 DNA， 建立新的神经通路。建议休息、
无需对抗，无需特别的疗愈，你不是生病了，信任你正在建立新的神经通路，升级你的神经系统，因此无需吃止痛药，看医生，只需要信任这个过程，多休息。也可以请求你的指导灵团队斜线高我帮助你调整到你能接受的程度。三、清晰的梦境，旧有的记忆在梦境中出现，旧有的人、事、物在梦中出现。这是由于你的指导灵团队正在帮助你释放 3D 矩阵的记忆、情绪、业力模式等等，让这些浮出水面，以便被释放和清除，为你的 5D 现实进入生命腾出更多的空间。你的高维团队也许无法帮助你彻底清除所有旧有的业力，但是他们可以帮助你移除与业力相关的情绪。当你再次面对相应的情景时，你会发现你没有与之相关的情绪电荷释放出来，你会变得更加的中立，更加的脱离，能够以一个旁观者的角色观察你生命中发生的一切，因此你不会再像过去那样如此的执着于过去的 3D 现实。因此注意你的梦境，无需对噩梦感到怀疑或者恐惧。在睡觉前与你的高维团队沟通，请求他们帮助你尽量的释放旧有的情绪斜线能量内存，尽可能多的移出业力模式，为你腾出更多的空间，允许美好的梦想进入现实。四、情绪大爆发，当你情绪大爆发的时候，知道这也是由于高频的能量进入你的神经系统，激发了旧有的积压的能量的释放。五、其他还有可能感受到的身体症状包括骨头、关节疼痛、严重的耳鸣、视力模糊等等。还是那句话，顺应、信任这个过程，多休息，多喝清水，多去户外散步，将能量导入地球，接着允许能量穿越你的12个脉轮，导入地心，冥想斜线发送意念，激活你的12股 DNA， 激活你的12个脉轮，激活你的梅尔卡巴，激活你的光体，升级你的神经系统，养成记录梦境的习惯，远离人群，尽量独处，首先照顾好你自己，再去照顾其他你关心的人，因为你最重要，你提升了，才能够帮助更多的人提升。谢谢收听，感恩祝福。